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 Chester 区块链频道。现在是2024年的4月23号，我们看一下。首先咱们废话不多说，有一个空头你埋伏了没有？那这个空头就是这个 Bitcoin Wallet。 Bitcoin Wallet 之前我给大家就是介绍过怎么去埋伏啊。然后的话这个 Bitcoin Wallet 这个活动的话即将截止啊，即将截止的话，那你如果说没有参与的，请抓紧时间最后再参与一下这个 Bitget 这个 Wallet 的这个积分这个埋伏空投的这个活动啊。然后马上如果说你空投没有获得空投的话，那最后会非常的追悔莫及啊。请在我这个视频下方有这个链接，欢迎你点击邀请链接注册，然后获得这个积分呢。好的，咱们看一下在过去这个24小时加密货币市场发生了什么样的重大的这个变化。我们看一下，基本上可以说是一片普涨啊。那比特币站上了67000啊，但是以太的话还是走的比较疲软。我们看一下以太跟这个比特币的这个汇率的话是来到了这个 0.05 以下啊，这个说明这个以太坊走的还是比较疲软的。好像大家好像不怎么在这个最近好像不怎么在这个以太坊这个链上去玩了啊。自从这个去年的这个铭文行情以来啊，比特币的这个铭文开始，然后各个链上的这个龙头铭文也是争奇斗艳，然后的话一直来到了这个索拉纳这个土狗的这民币的这些生态，到现在的这个又是炒作这个比特币上面的这个符文，好像这个最近这个咱们的这个以太啊，太太好像是备受冷落啊，那现在是不是一个好的投资机会呢？大家自己 DYOR， 我自己还是有一定仓位的这个太太的，我依然还是坚定看好太太啊。然后看一下那个，说完这个当下的这个市场行情啊，整体上来讲是普涨的。那为什么会普涨呢？我们看一下，IMF 报告啊。比特币在当前这个金融不稳定这个情况下，它是一个保存财富的一个必要的一个金融工具啊。在几年之前，比特币成为大家一度认为即将归零的一个毫无用处的一个概念，现在已经被这个国际货币基金组织 IMF 发布了这个报告，称为比特币 BTC 成为跨境资金流动的关键渠道。来自阿根廷和委内瑞拉等国家啊，大量交易量，这些国家都用那个比特币来进行交易，而且公民面临恶性通货膨胀和严格的金融管制。那么这些地区，比特币成为保存财富和进入全球市场的一个必要的金融工具，而不仅仅是投机，不仅仅是赌博啊。所以说当然这个风险大家自己承担啊。所以说比特币现在可能是不是由于这个 IMF 的这个报告又来了一波暴涨，迎来了一波买压，造成我们这个加密货币市场的这个暴涨呢？这个不得而知啊。总之，我认为也是有一定关系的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当下的这个市场行情啊，可以说是一个涨幅很大。然后我们看一下这个 MOEW， 也就之前撸过我们这个 BG 钱包这个积分的这个小伙伴，空头在其他社区的空头也要来了。那你这个如果说你持有 MOEW， 那你如果说之前没有卖，而且你也是一个 BG 钱包的这个使用者啊，你可以把这个钱包的这个你的这个地址留在这个评论区啊，这个感兴趣大家可以去操作一下。然后我们现在话锋一转，我们今天重点给大家讲一讲符文生态。符文的话最近已经从它上线已经有几天了，然后开打了也几天了，我们看一下已经跑出来几个比较有热度的这个项目啊。首先第一个 SIC 的话，它顶着这个高 gas 来给大家发空投啊，这个项目方格局也是非常高的啊。然后这个 Satoshi Nakamoto 一度成为这个符文的龙一啊。Satoshi Nakamoto 现在这个地板价一个的话是5U 左右啊。我们看一下这个它已经上线了这个 gate。Gate 的话，然后我们看一下，包括这个弯口也是上线了这个 Gate 啊。Satoshi Nakamoto 一度也是成为这个符文的这个龙一啊。那这个
沙托西·纳卡摩托的话，我们其实大家可以跟那个当时铭文的龙一，我们做一个简单的这个类比啊。你像这个发布的这个量的话，你看这个是多少？这个量很大啊，2100万后面还有几个零啊，对吧？这个是210亿啊。我们看一下这个，我们看一下这个弯口的话是7000多万啊，包括这个最近刚杀出来翻了底部翻了将近四倍的这个比特币佩佩的这个符文，它的这个量也是很大啊，69亿。我们看一下，那这个符文的这个之前成为龙一的这个Satoshi Nakamoto， 我依然还是坚定看好的这个Satoshi Nakamoto的话，它这个总量是2100万。那我们看一下当下的这个市值的话是1亿 U。我们知道当时 Ordi 的话，现在的这个市值是10亿啊。当时 Ordi 也是从几千万也是涨到了10亿，也是它是妥妥的这个铭文的龙一。那么如果说 Satoshi Nakamoto 如果说他成为了一个货真价实的这个龙头的这个符文龙一的话，那么它的这个市值理论上来讲还是有一个10倍的一个涨幅，也就是说从1亿 U 到10亿 U 有一个10倍的一个涨幅啊。所以说这里不作为投资意见啊，因为现在这个符文可以说基本上已经走到这几天的话我不作为预测吧，我个人认为Satoshi Nakamoto 啊，我个人的主观见解，可能就是符文的这个龙一啊，不作为投资意见啊，大家自己做好这个研究。好的，现在给大家说一下这个风险提示啊。本期视频以及 Chester 所有的视频、所有的直播以及 Chester 所有的付费会员群里面所有的内容，均为 Chester 个人心得主观分享，没有任何的投资建议。区块链和数字货币投资风险非常高，你有可能会损失掉一个全部的投资本金。那加密货币市场有非常高的波动性，如果说你不懂，那你就千万不要碰。 Chester 对你所有的投资，铭文符文，包括比特币，包括以太，包括等等等等土狗价值币等等的投资所产生的任何的这个收益，任何的这个风险都不作为投资建议。Chester 不承担任何的责任， Chester 不承担任何责任， Chester 不承担任何责任。如果说任何一个博主他介绍任何一个项目，如果说他能承担责任的话，那谁还敢发视频，对不对？所以说这是一个非常简单的一个逻辑，好吗？而且不要做投资的巨婴，你任何一个标的，那你就放心大胆的去投。如果说你认为这个格局如果说认为这个项目有风险，那你就不要碰，你买定离手，好吧？如果说你买了赚了亏了，不要怪任何人，只能赚钱了请你奖励你自己，亏钱了也怪你自己，好吧？跟别人没有关系，不要做投资的巨婴赚钱了不要不要夸任何一个 KOL， 亏钱了跟别人、跟别的 KOL、跟我们这些 YouTuber、跟我们这些视频的博主也没有任何关系。我这里要每次视频我都要强调一下，如果说你是一个投资的巨婴，请你取关我，请你不要看我的视频，请你拉黑我，谢谢。我的这个视频是给成年人看的，好吧？非常感谢你的理解，好吗？然后我们最后再看一下这个比特猫 NFT 的话，现在是来到了400多 U 啊。那比特猫的话，它这个依然还是这个比特猫 NFT， 它是依然还是有赋能的。然后的话是它的这个 NFT， 每个比特猫 NFT， 它在你的这个积分系统里面，它都可以在你钱包里面，如果被发现，你还不需要质押，它就给你提供10万积分。那这个积分就可以博取未来项目方的一个空投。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最近的话，这个比特猫 NFT 这个 Twitter 看看有什么好的消息啊。我们看一下今天比特猫好像又宣布了这个一个合作伙伴的一个消息这个 The Game 去中心化游戏他们就是 The Game 宣布他们跟那个比特猫进行合作我们看一下The Game 的这个官推官推有13万粉丝，这个粉丝数还是不错的这个一看就是一个游戏平台了
去中心化的一个游戏平台啊 ，The Game， 我们打开官网看一下 ，The Game， 啊，它跟比特猫进行合作。那所以说，大家如果说想啊获得这么一个积分，那欢迎你用我的这个邀请码啊，那你获得你用我的这个邀请码加入我的这个比特猫家族呢，你也可以获得额外的这个积分加成啊！欢迎你使用我的邀请码进入这个比特猫的这个积分这个系统，然后质押你的这个 OneCat 以及啊被发现你的钱包里面如果说有比特猫 NFT 的话，你被发现的话，那你同样可以获得每个比特猫 NFT 可以获得啊这个100,000个这个积分的这个奖励，来埋伏后面的合作的一些项目方的一些，如果说有空投，那么啊，你可能就会获得这个空投，好吧？啊，这个他这个他这个跟这个 BG 也有一个合作，也可能会有空投啊。然后的话，他也宣布跟比特猫进行合作，所以说大家在这波牛市，大家一定坐稳扶好啊，前面还有泼天的富贵在等着你呢。好的。咱们今天这个视频啊，差不多就到此结束了啊！啊，我非常非常看好这个 Satoshi Nakamoto 这个符文，大概率可能就是龙一了啊，大概率就是龙一了啊！好的，本期视频到此结束，没有关注的小伙伴，请你一定不要忘记点击关注。那咱们就下一期视频再见，不要忘记点关注，拜拜。